啰嗦，铁子们，你们这么金贵吗？两只站不起来。你看，啊，就这样走，这样走路，什么情况？白菜知道啦。这几只还好，也有点问题。今天反正都喜欢趴着，但是它们能起来。是，啊，是。哎，已经给他们吃了东西啊，看明天的状态了。哎呀，一天又一天过去，大头小头啊，快点站起来呀！这吃费吃，喝费喝，就是站不起来。好郁闷，好郁闷呐，铁子们！这第二天呢，啊，精神状态的吧，是还挺可以，就是站不起来。啊，卖家推荐的，我们还没到，不然饿吧哦。给点，这是维生素，放在这里不管，又不舒服。是吧？虽然说有点拉肚子，但是拉肚子吧要断粮，再断，没体力了怎么搞？就这么珍贵吗？这一天天的，看一下啊。不会以后就这样要伺候，这样伺候吧。他不吃。出来一点，不会出来。这个是不是有点垃圾呀？啊，最近在咨询好的东西，这个人他说要打针，还没到，明天会到啊。我还真不信这个邪，你们就这么娇贵吗？嗯，这能吃能喝，是吧？就是来伺候一点。完了，你也快成兽医了。Hello， 鸵鸟已经是今天第3天了哦。这4只是有点精神，站得起来。那2只小站站不起，哎呀，没让它出来。能吃能喝，就是起不来。然后咱们的方子来了，试一下啊，不是不知道，不可能就这样看着。哎，好像一只慢慢的在成型了，你看看，啊，以前都是稀的。就这样走路。哎，就这样子，没人家高哈。以后就这样。怎么可能？这是我没时间。他说你要天天每天辅助他这样看，你看就这样走。
不是精神好多呢，你要辅助他，拖着这里胸围让他试着站起来，这样让他用力，让他感受到压力。啊，腿太细了。睡多了也不好啊。主人来给你好好调理调理，蒸口馒头，争口气啊！大头小头，没生气就喂个我，一点点的。啊，手掌不试一下？呀，先退，1、2、3，呀，1、2、3，真是不容易啊！老刘动都不敢乱动，别动，别动，别动。让他多站一会儿。开心啊！好久没站这么高了。释放点压力。你是顶梁柱，压死了。站了挺久了，就是不敢动。走一步试试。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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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！好棒，好棒！可以，站挺久嘞。他睡麻了啊，天天趴着。越的后腿，这都是。这个艰巨的任务要交给二哥，每天都是辅助他走啊。啊，给你走这一下，给他扎针、吃药。悠着点哦。刚开始呢，不敢扎。这只感觉好一点，还会叫，而且还会可以。喝水。都放的补品在里面。又放了东西。让它想叫，叫不出来。你好瘦。皮下。哟。先就这样吧啊，这个6只鸵鸟，2只躺下，第3天了啊。然后看着这个精神方面的话，还是比较好，就是那个囧。你看刚刚我们扶那只鸵鸟，它都站起来走了几步。扎了1针，看一下明天的状况。